金鸡快来，金鸡，这两个来偷咱家的狗了。我让你偷狗啊，你偷狗，闪现跑了，完了，我感觉我中毒了，有没有解药？我中毒了，解药啊，解药啊，被毒死了。哎呀，喝脓药了。来下路，我顶大招掉头，哇，太帅了！本来我的大招是瞄在前面的，我直接瞬间调转行头，哇，太帅了！虽然让这个孙尚香跑了，哎，没跑掉，嘿嘿嘿嘿，把他这个塔也给他推掉。每日光幕们，我们直接把二塔也给他推掉，大招空了，哇，还好后羿自己就大招定住了，漂亮！相信这个下毒的啊，就是他刚才毒的我。我没有机会，没有机会就推他回头了。你再回下头，你再回下头，你再回头，我叫阿神盯你寻找之一，你搜几个红草，再走。现在注意中路，他们都过来了。那你一个小小的辅助，你来这么早干嘛？你后边队友都没到。哎呀，技能空了，又不跳大，又不跳大，怎么办？我现在怎么办？我救不了你们了，好像，我得走了，我走。哎，动住了，好像能打，能打！我一个大招，哎呀，哎呀，走好了，走好了，哎，哎，被我炸死了，我的个头！哎呀，没空到法师小心啊！我再大招，你再蹦一下子，哎，没了没了，赶紧跑吧，小扁鹊！这个阿塔不是你能守住的，你再回头，你再回头一下，你再回头一下啊！二闪横遭，嘿嘿嘿嘿嘿，再走吧。再走吧，都打不了了，撤！你要跳大了，我顶！后羿快走快走，刚才就该走，没有兵线，那完了我们不要上，等我复活，等我复活，我们再一波，来，稳住啊，稳住，胜利就在眼前，我好久没赢了，一定要稳住，不要上下后盾，都必须进塔，我们稳一点，我稳一点 ，A 塔。不要打针呀！不要打针！出来，没有兵线，稳一点啊，稳一点！我现在不上了，我直播你后羿。哎呀，嘴上说着不上，手别耐不住，好，手掉也行。完了，他跳大，我把你控一下。哎呀，完了呀，后羿没了呀！哎呀，后羿能坚持住这一波兵线，我们直接一波了。哎呀，现在也差不多，对面就一个打野，我们把兵线吞进去。A 塔，记住，对，就 A 塔，我把你顶这个没顶到，没有谁，没 A 塔，哎，完了 ，A 塔呀，哎呀，怎么走了？超级兵 A 塔，哎呦，还差一下，真姐你刚要 A 塔，我们就赢了，快点，我受不了了，我好久没赢了，我接受不了任何一点那个反转，千万不要反转，哎，好，超级兵进去了。这是联防 A 塔呀，真姐，你刚才位置你 A 塔呀 ，A 塔 A 塔，快点！哎呀，你不要打你了 ，A 塔，哎，好，啊，好。